台下支持者热烈摇旗欢迎民进党台中市长候选人蔡其昌启动行动派造势计划，七号晚间直攻人口密集度高的屯区。四年前，这个市长跟咱讲，市长换人，空气换心。四年过去啊，嘉良的时代，台中的空气排名十一名。哇！罗市长即摆是十二名，各位，这个市长无才调，甲空气换新，咱继续换市长。空气品质没改善，名次还倒退，质疑台中市长卢秀燕政治跳票。蔡其昌端出有感政绩，我做立法委员，我的选区伫海线，自来水的问题，咱会对20%的接供率，甲变70%。咱会当甲海线所有囡仔的教室，一间一间起，一间一间换新。有信心让台中更好，造势活动涌入数千人支持，副总统赖清德也南下到场力挺。除了伊个人敬请大家全力支持之外，议员那么讲一个全力大好唔好？蔡其昌，动色！蔡其昌，动色！团结合体，气氛嗨到最高点，全力拼市长、议员，全垒打翻转中台湾。三立新闻 SNG 小组台中报道。